大家好，我是猫盾，今天给大家带来个人比较期待和关注的几个10月份下旬即将上线的游戏。第一部《Unveil the World》是由中国网易和日本集英社所联合打造的多人冒险手游。主创曾在日本索尼工作了20多年的时间，有着很丰富的游戏创作经验，间中也参与多款单机游戏，比如《血缘诅咒》、《灵魂献祭》、《自由战争》等优秀作品。后来在2022年，日本集英社决定创立游戏公司时，就离开了索尼，正式加入了集英社。集英社其实一直都有在代理发行游戏，但自己研发的就还未曾有过。我想这也是为何集英社要联合网易来开发游戏的原因，因为他们的开发经验和人手都还不足以去支撑一款大制作。所以，联合游戏制作经验丰富的网易来一起打造游戏，就是最快的方式。好消息是，网易只负责制作，这下就不用担心营运的问题了，应该吧？不过日本以外的地方营运方是谁，就难说了。相信大家都知道，集英社原来只是一家漫画公司，旗下拥有的 IP 不计其数。日本周刊少年 Jump 就是他家的，总之日本知名动漫 IP 几乎有一半他都有份。不过比较难能可贵的是，这次集英社并没有动用这些 IP 的力量，反而是选择了以全新的原创的 IP 来推出新的游戏。这是个正确的选择，走捷径靠 IP 总是比较容易的，但这样可能走得不远。你收获的可能只是 IP 的粉丝，最后人家连你公司叫什么可能都不知道。集英社选择踏踏实实的以一款原创游戏来出发，正是他们想在游戏界长期耕耘的决心。Unveil the World 正是他们用来在世界打响名号的第一步。集英社当然也没有浪费他们自己的优势，游戏的人设正是由曾经在 Jump 连载过漫画《约定的梦幻岛》的出水明日香所创作。想象一下，以后要做什么游戏都可以到一堆漫画家里去挖人做人设，就觉得很爽。剧情的部分也采用了漫画的手法来呈现，让你仿佛走入漫画世界，亲身去经历了一场大冒险。游戏剧情的部分相信也不会让大家失望，难道你还担心集英社会没有能创作剧情的人才吗？听说集英社还会反向推出游戏的漫画，如果游戏中的剧情还无法完全满足你，那就让漫画来继续补完吧。如果游戏火了，还会带动漫画，若漫画有人气，相信动画化也只是时间的问题。集英社可说是将他们的资源运用到了极致，比起 IP， 我认为旗下的漫画和剧本创作人才才是他们家最大的宝藏。游戏玩法有 JRPG 常见的地图探索，战斗则是采用了经典的卡牌策略回合制。玩家可以自由选择3名队员组队，队员之间有联携，有大招。相信会是一部很值得期待的日式 RPG 手游。唯一比较可惜的是，它是个竖屏游戏，不然放在大屏幕上玩，一定会更爽。Unveil the World 10月16日会在日本先上市，但很可惜的，目前中文版还没有公布上市时间，感兴趣的玩家可以到时先去下载日服来玩玩看。第二部要介绍的是卡厄斯梦境，这也是一个大家很期待的游戏，而且知名度比 Unveil the World 更高。因为卡厄斯梦境是由打造了第7史诗的韩国公司 Smilegate 所创立的。在有了第7史诗这个大 IP 打底的情况下，卡厄斯梦境的人气和期待值自然就不会太低。卡厄斯梦境是一款主打恐怖科幻类的肉鸽手游，精致的2D 美术画面是它的卖点之一。Smilegate 也是市面上少数能不随波逐流，跟风做3D 的厂商。他们只专注在2D 上，务求将2D 画面打造到极致。团队在制作第7史诗时就已经累积了很多年丰富的2D 技术，这些复杂的技术咱就不多说了，还是直接看画面更实际。画面中的光暗阴影、角色自然摆动，甚至连下雨打雷这些效果都做得惟妙惟肖。还有战斗中的大招动画、角色的崩溃演出，这些自然都不会少。卡厄斯梦境在画面上的品质绝对是有保证的，这点大家可以不必担心。
不过在游戏的玩法上，可能就不是人人都能接受的了。接下来就简单的和大家介绍一下卡厄斯梦境的肉鸽玩法。肉鸽这一词其实是从英语 roguelike 翻译过来的。肉鸽的玩法大体上就是一直不断的通关，拿装备或升级技能，然后再不断的重复通关和获取装备技能的玩法。这种肉鸽玩法通常也会出现在很多游戏的周副本里，这样你就知道它有多花时间了。通常一局最少也要10分钟以上，这是跑不掉的。对于喜欢肉鸽的玩家来说，一局要干个半小时以上也是没问题的。肉鸽其实是我个人比较不喜欢的一种玩法，因为它花时间，重复感还很强。第一次玩或许会因为新鲜感而觉得有趣，但时间一久就会变成只是不断的在重复做同样的事情而已，非常枯燥，而且又花时间。当你对游戏还有爱的时候，这点时间算不得什么。可是当你对游戏没那么喜欢的时候，肉鸽玩法往往都会是我弃坑的理由。普通游戏的肉鸽之所以会不好玩，那是因为它们缺乏变化，有些甚至是一整年都没再更新关卡的。很多厂商加入肉鸽就只是为了要让游戏有事可做，就是为了加而加的。但作为一个专门以肉鸽为主要玩法的游戏，相信卡厄斯梦境一定不会如此。卡厄斯梦境主打每次游玩都会有不同的体验，进而减少玩家重复游玩带来的机械感。副本也会随着每个赛季而更新内容，后续每个版本新加入的角色也会为游戏玩法带来很多改变。在卡厄斯梦境里，每个角色都会有25张只有自己能使用的固定卡牌和能力。除此之外，游戏还会有100张所有角色都可共用的卡牌和能力，当中能凑并出来的组合，相信也会琳琅满目，让人目不暇接。不过组合越多，就意味着游戏可能会越复杂，会有一定的上手门槛。这点就看策划要怎么去引导玩家了。不过不能否认的，肉鸽玩法还是有很大一批忠实玩家在，不然也不会有那么多游戏都喜欢加入肉鸽元素了。这里也顺便做个调查，我也想知道大家究竟是喜欢肉鸽多一点，还是讨厌肉鸽多一点呢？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卡厄斯梦境将会在10月22日上线，有兴趣的玩家到时可以亲自下载来体验看看这款游戏合不合你的口味。不过根据测试服玩家的反应，普遍上是不看好这款游戏的。游戏仍有不少问题要解决，第一就是上手难度，这些卡牌组合之多，恐怕寻常玩家不看攻略都不会知道要怎么玩。当然，要通关普通的关卡和主线是一定没问题的，问题只在难度比较高的挑战关卡上。若它的配卡搞得像白金回廊那么复杂，那甚至没有几个主播能真正完全了解所有机制。当然，我不认为会到这个程度啦。第二是干度的问题，游戏好像是没有扫荡功能的，你需要在小肉鸽里不断的去刷角色装备和技能，因为是随机养成，所以你肯定得来回的刷好几次，然后把想要的组合保存起来。白金回廊后来改成能挂机刷，减少了刷技能的负担，但估计卡厄斯梦境还是要自己手动来的。最后就是氪金和福利的问题了，简单来说就是米池模式，而且还有人物和专武要抽。听说人物的星数和专武还会对游戏影响很大。不过卡厄斯梦境里的专武其实也是人物，韩国游戏好像都很喜欢把人物当成装备来装，难道是因为把装备变成人物后，大家会比较想抽吗？我自己是不会有这样的感觉，我只会觉得很乱而已。好了，以上就是今天想要介绍的2部个人比较关注的游戏，你比较喜欢哪一个呢？10月其实还有一部大作，二重螺旋会在28日全球上线，有兴趣的玩家可以自行去搜索一下，它主打的可是不抽卡、无体力，所有人物都可以在游戏里免费获得呢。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